为什么外面的福鼎肉片不能吃？我要不要告诉他？10块3斤的梅花肉切成小块，放进绞肉机里，1斤梅花肉加半斤葱姜水、盐、胡椒粉，1个鸡蛋清，1大勺淀粉，搅拌5分钟以上，打成光滑粘稠的糊状即可。然后均匀地涂在刀背上，水烧到冒气泡的时候，用筷子一条一条地刮入锅中，开小火把肉片煮熟。空碗中放葱花、香菜、紫菜、虾皮、盐、鸡精，少许生抽，有条件的放点香油。舀2勺原汤放在碗里，再把煮熟的肉丸捞出来，1碗 Q 弹爽滑的沸鼎肉片就做好了。大人小孩都抢着吃。算了，我每天教他做美食，也不点个关注，还是不要告诉他了。